不是啊，我说各位直播主，有这么好的商品，为什么没有推荐给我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世成。今天影片要来跟各位分享，在近期呢发现一款非常好用的声卡，就是 Maono AM12。那其实声卡这种东西呢，在市面上的种类是非常的多。在 Maono 的上一款呢，我使用的是 Presound 24C， 整件事情是我麦克风坏掉，这一支花了我1万多块的铁三角 AT4040， 好像要回厂维修了。近期录音的时候呢，会发现它的噪音越来越大，又或者是有时候会收不到声音。这几天我就已经试用过，在我插入电脑使用的那一刻呢，就觉得哇 ，amazing scale， 到底它有多厉害？等一下呢，我会在后半段利用这一台插着我的相机使用，以及在最后方呢，我会插到电脑使用伴奏的方式来跟各位分享。今天影片真的没有业配，只是我个人私心想跟各位分享。如果你是一个 podcast 直播主，又或者是你平常有在家里宅录的习惯的朋友呢，真的是非常的好用。从我大概国中就很喜欢唱歌，当初呢音效卡这类的商品并不是太多，到后期呢就觉得是不是我麦克风的问题，该升级比较好的麦克风，就这样开启我宅入人生。高中到现在呢，我换了无数支的麦克风，电容式、动圈式，又或者是指向性的麦克风，换了将近有10几支，真的不夸张，完全找不到我想要的音质。如果你有使用苹果电脑，又或者是你本身很爱宅录的朋友呢，就会知道苹果它有一个录音软体叫做 Logic Pro。我想说，好像有用这个软体的人唱出来的歌都非常好听，然后我就买了，花了好像9000多块吧。买了之后呢，因为里面的参数要调整的东西真的是非常的多，尽管我怎么调，还是调不到我想要的声音，就有点放弃宅录这个阶段。好了，不管这些都是题外话，直接进入开箱的环节吧。上面就是一本说明书以及一张精简的说明书，等同于你只要看图片你就知道如何操作。躺着就是一台 Maono 的 AM12 本体，旁边这里有附着一个盒子，里面就是它的线材。首先呢，我们先从后面的插孔开始介绍，这个是给电容式麦克风使用，也就是 XLR 的插孔。再来这个是 6.3 的插孔，使用钢琴啊、电吉他，又或者是你的麦克风插孔是 6.3 的时候呢，就可以使用这个插孔。麦克风的调节，它有分成40 dB、50 dB 以及60 dB， 是使用比较高阶的麦克风，像是电容式或者是比较贵一点的麦克风呢，后面这边就可以调节它的灵敏度。再来第二个麦克风 ，Maono AM12 它可以同时使用2支麦克风，是属于这种3.5呢，就使用这个洞，这个就是给你伴奏时候使用。那再来 Monitor Speaker 音响的喇叭插孔，这里分别有2个 Live Output， 用直播的同时呢，就可以手机插着这2个洞。像是我有在使用电脑，就要透过 USB-C 做使用。值得一提的就是本身就有供电。哇！水嘎呢，真的，在上面这里可以看到电池的电力，最旁边这个就是开关。Maono AM12 它是非常直观的。好了，各位呢，你们目前所听到的声音呢，就是借由前面这台 GoPro 相机所录制出来的声音。就来慢慢跟各位分享关于这个 Maono AM12 它上面所有的界面。在小蜜蜂、电容式、动圈式麦克风，只要透过 Maono AM12 都可以直接做使用。最旁边这个滑轨就是给电容式的麦克风使用。那你如果本身有使用到电容式麦克风，就必须开启48伏特的按键。如果在你没有要使用电容式麦克风的情况之下，这个按键不要随便开启，不然可能会造成你音效卡整个烧坏。再来往中间这边看，在上面 A、B、C 这3个按键呢，最主要是可以让各位自己去录制长达1分钟的音效，而下面这8个空白的分别录制自己习惯使用的音效。往旁边这3个旋钮看，这个配的旋钮呢，它是可以直接设定下面这11个的按键音量，这个就是混响的效果。在我慢慢往上旋转的同时呢，你们可以发现声音好像越来越有回音的感觉。这个旋钮控制我的回音长度，如果我往右旋转，你们会发现回音的时间越来越长。很直观的就是像我们在 KTV 唱歌的时候，可以直接设定回音的大中小那种概念。这6个按键的第一个，总共设置了6种不一样的音效。我自己本身的声音，对于旁边这2个旋钮就完全没有任何的用意。一般正常人讲话不可能会自带回音吧。非常喜欢的音效就是卡拉 OK。直到我买了 Maono AM12 呢，我才发现，哇，原来直播主他们就是利用音效卡才能让音质变得这么厉害，完全不用再调任何参数，就可以直接反映出来我们在 KTV 包厢里面唱歌的那种情形。
可以设定它的空间大小的程度。Church 目前呢，这个就是教堂，比较明亮。Hall 大厅就一点点回音的效果，没有到 KTV 的长时间的回音感。Valley 是山谷，余音绕梁的感觉，就是环绕在山谷间。赛吧，赛吧。Original 接下来我们看看第二个按键 Sidechain On 这个按键通常是使用在电台 DJ 或者是直播主。如果有在听广播的朋友就会知道，广播电台的 DJ 突然会插一段话，那背景音乐声音就会变得比较小，就是使用这个 Sidechain 的功能，不用去做任何的调整。Music Only 像是我们在网络上真的找不到伴奏的话，只要按下这个按键，最直接的把人声去掉。那目前这一台 Mono AM12呢，是我使用过去人声算是比较强的。Direct Mode 干湿的混响，这个可能对你们来说有点复杂。在你透过电脑使用的同时呢，只能录到你麦克风输入的声音。如果关掉这个开关，就是麦克风所收录到的声音，以及你电脑放出来的声音都会一并被录进去。Loop Back On 透过电脑在录音的时候，没有开启任何录音界面，麦克风输入的声音加上你电脑放出来的那种原音档的音质，这一台音效卡连接手机或者是透过蓝牙播放伴奏音乐的同时呢，这个旋钮是可以控制伴奏音乐的大小声。这三个我一起讲，低频、中频、高频，依照你个人喜好去调整。想要让我的声音听起来 man 一点的话，我就可以把我的低频增加，中频减少，高频也减少。第四个，如果你有插上电吉他或者是电钢琴，可以透过这个旋钮去控制你乐器的大小声。好玩的是这个 pitch， 它的翻译就是音调。其实这个是我们在伴奏啊，或者是电钢琴上面会用到的音准音调。不过呢，在后期被直播主拿来当成是恶搞的一个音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世成，今天要来跟各位分享 Mono AM12的音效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世成，今天要来跟各位分享 Mono AM12的音效卡，很有趣。最后一个 Monitor， 如果你有外接音响的话，就是透过这个旋钮去控制喇叭的大小声。而在最右边这个录音出来的音量。再来看看另外一个 Mono AM12厉害的地方 A Major Auto Tune 它最直观的英文翻译就是自动调音。在我讲话的同时，怎么好像有电的感觉？你们可能会常常在其他的影片中看到，怎么这个歌手唱出来的音乐会有电音感，好尴尬啊Karaoke 而我听见下雨的声音。哇哦，baby， 能不能抓住我？你们可能会想说，为什么不要放个音乐来实测看看，究竟它听出来的音质会是如何？因为在音乐上呢，它有每间公司的版权问题，再加上影片后方我会利用电脑自弹自唱跟各位分享。毕竟那么辛苦剪一段影片，然后还要把盈利分给唱片公司，急拍谈呢，钱很难赚呢。Hello， 毕信阳，很高兴为你服务。Hello， 毕信阳，高兴为你服务。音质的部分呢，还是仅供各位参考。毕竟我所使用的录制麦克风，又或者是你们本身的喇叭，听起来音质上都会有差异。最主要是让各位体验一下，究竟这个音效卡它所发出来的声音会有多大的变化。那我们就移驾到电脑区。
边推荐给入门级的直播主，或者是想要在家里宅录的朋友，这一款音效卡真的可以买。影片再次声明，真的没有业配，只是单纯把好东西分享给各位。好啦，那今天跟各位分享关于 Mono AM12音效卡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麻烦在下面帮我按喜欢。如果你想要看我其他更多影片的话，麻烦在下面帮我按订阅并追踪我的频道，我会不定时发布新的影片跟各位分享。我是世成 ，See you，拜。